比亚迪唐自上市以来就得到了很多消费者的关注和喜爱，不仅是因为它的颜值，更是因为它的质量以及群众对国产车的信任。比亚迪唐系列这几年也增添了很多车型，销量也是连续不断的增长。如果说比亚迪唐最大的特点是什么，我想很多人都会觉得它是新能源技术，虽然这也是它最大的卖点之一，但是不得不说，唐最大的优点就是车身质量。不知道什么时候开始，比亚迪就有了公路坦克这一称号。近日上市不久的2799版的比亚迪唐 DM， 在一位车主提车后，不久就迎来了自己的全车首撞。不知道是该说这位车主幸运还是倒霉呢？据说这位车主将自己这辆2799版唐 DM 才提车没几天就挂了彩，真的是万分无奈。当初自己为了买这个珍贵的版本，可是等了好几个月的时间，这还没高兴几天就撞了。从图片上可以看出，这辆唐 DM 的车尾部受到了撞击，虽然不是很严重，但是它的贯穿式尾灯还是被撞碎了，而且后备箱门也有一些被撞的凹进去了。虽然问题不大，但是在了解维修费用后，还是把车主给惊到了。就这两个地方维修要好几天，这也侧面的说明比亚迪质量好是有原因的。在心疼车主之余，说起这场事故的发生，还是抱怨了一下。他说这一切都要怪车上的全景倒车影像，因为自己太过于相信这个全景倒车影像了，而且屏幕上现实的距离和实际的距离有误差，在这种失真的环境下，自己被误导了才撞到。现在很多新车都会装配一些高科技的技术，这些技术确实对驾驶员们有帮助作用，但是如果车主过度依赖这些东西就不好了。这位车主新车全国首撞，也希望大家能够谨慎使用黑科技哦。